大家好，欢迎收听今天的播客，我是小夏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凯，又到了我们用简单中文聊生活话题的时间。今天的话题非常经典，几乎每个人都被问过。没错，就是5个字。你的梦想是什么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历？过年家庭聚会，亲戚会问你以后想做什么；新公司自我介绍，也有人会随口提一句：“你的梦想是什么？”太有了！我前几天新认识一个朋友，聊天的时候，他突然问我这个问题，我当时愣了3秒，不知道怎么回答。小时候回答这个问题特别快，长大反而不敢随便说了。很多人都有这种感觉，好像梦想是学生、小孩子才会聊的词，工作以后再谈梦想会有点不好意思，怕别人说你怎么还这么天真。对，我身边很多朋友都会说，谈梦想太不现实了，好好赚钱过日子就行。那今天我们就好好聊一聊和梦想有关的所有问题。梦想到底是什么？一定要很伟大才算吗？小时候的梦想没实现丢人吗？没有梦想是不是很糟糕？我们会用最简单的中文慢慢聊这些每个人都会遇到的问题。大家听的时候也可以跟着想一想自己的答案，一边练听力，一边练思考。如果遇到听不懂的词，也可以停下来查一查，再继续听。首先，第一个最基础的问题，你觉得到底什么是梦想？我以前对梦想的标准特别高，我觉得梦想必须是特别了不起的事，心如当科学家，当有名的演员，开很大的公司，赚很多很多钱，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你，那才叫梦想。普通的小事根本不配叫梦想。很多人都这么想，觉得梦想必须高大上，说出来要让别人佩服。但其实，梦想的意思特别简单，就是你心里真心希望未来想要实现的事。它没有固定的标准，不用很大，也不用很厉害。真的吗？那比如我希望明天不用加班，下个月能去海边玩，今年能学会做番茄炒蛋，这些小事也算梦想吗？当然算。我们可以把梦想分成很多种，有的是大梦想，可能需要花10年、20年去努力，比如成为一名优秀的医生；有的是小梦想，可能1个月、1周就能实现，比如周末去公园野餐。我之前还觉得说自己的梦想很小会很丢人，比如别人说梦想是自己开公司，我说梦想是每天下班能回家好好做一顿饭，听起来好像太没追求了。完全不用有这种想法。梦想没有高低之分，不是只有改变世界的梦想才值钱。能让你自己开心，让你的生活变更好的梦想一样很重要。我想起我办公室的一个女同事，她的梦想就是攒跑半年工资养一只可爱的小猫。她每天上班都特别有动力，算着还有多久能接小猫回家。现在小猫已经接回家了，她每天都特别开心。你看，这就是梦想的意义。它不一定非要多么伟大，只要能让你对明天有期待，愿意好好努力，就是好的梦想。这么一想就轻松多了。很多人压力大，就是因为总觉得自己的梦想不够好，觉得自己不够成功。其实每个人的生活不一样，适合自己的梦想就是最好的梦想。没错，有的人梦想是住大房子、开好车，有的人梦想是和家人住在一起，哪怕房子不大，每天一起吃饭就很幸福。这两种梦想没有谁对谁错，也没有谁高谁低。说起梦想，
大家第一个想到的肯定是小时候的答案。阿凯，你小时候的梦想是什么？我小时候的梦想可太多了，每年都换。小学1年级第一次写作文，题目就是我的梦想。我写的是想当宇航员，坐火箭去月亮上看看，觉得特别酷。哈哈，好多小男孩小时候都想当宇航员。那老师给你打了多少分？老师给了我优，还在班里读了我的作文。我回家特别骄傲地跟我爸妈说，我爸妈还给我买了太空飞船的玩具。结果后来上3年级学数学，我发现自己连应用题都做不对，肯定当不了宇航员，就放弃了。那后来又换了什么梦想？后来又想当警察，觉得警察能抓坏人，保护大家，特别勇敢。再后来上初中，喜欢玩电脑游戏，又想当游戏设计师，觉得能做出让大家开心的游戏，太幸福了。你的梦想还真是每年更新一次。我小时候的梦想一直没变，就是当老师。我那时候特别崇拜我的班主任，觉得他什么都知道，能教学生好多知识，还能管着全班同学，特别了不起。我发现全班同学的作文写来写去就那几种：科学家、老师、医生、警察，几乎所有人都写过。那时候大家都特别敢说，站起来回答的时候声音特别大，一点都不害羞。因为小孩子的梦想最纯粹，不会去想这件事难不难，我能不能做到，赚不赚钱，只会想我喜不喜欢，我想不想要。对，特别简单。现在回头想，虽然那些梦想大多都没实现，但是想起来的时候还是很开心。那时候总觉得长大以后什么都能做到，未来有无数种可能。这就是小时候梦想的意义吧。它不一定能成真，但是在很长的一段时间里，它让我们对长大充满了期待，让我们愿意好好上学，好好长大。那长大以后，你的梦想和小时候还一样吗？完全不一样了。宇航员、警察、游戏设计师，这些梦想早就放下了。我现在的梦想说出来特别普通：第一，工作顺顺利利，每年能攒小条件；第二，每年带我爸妈出去旅行一次，看看不同的地方；第三，少熬夜，多运动，身体健健康康的。听起来特别实在，也特别温暖。很多人长大以后，梦想都会和小时候完全不一样。那你觉得为什么我们的梦想会变呢？我觉得第一个原因是我们越来越了解自己了。小时候不知道自己擅长什么，不擅长什么，只看这件事酷不。长大了才知道，有些事哪怕再喜欢，也不一定适合自己。第二个原因是我们的生活里多了更多重要的人。小时候只想自己想做什么，长大了会想到爸妈，想到家人，梦想里就多了很多和别人有关的内容。对，很多人的梦想里都装着自己的家人，比如希望爸妈身体健康，希望孩子好好长大，这些都是长大以后才会有的梦想。还有人说，长大以后梦想变了，就是向现实低头了，就是忘记初心，失败了。小夏，你觉得放弃小时候的梦想算失败吗？我觉得不算。我有一个朋友，小时候的梦想是当画家，每天都在家画画。后来他大学读了设计专业，现在在一家公司做和画画有关的工作。虽然他没有成为有名的大画家，但是每天都在做自己喜欢的事。周末有空
也会自己画插画。听起来也很好啊，相当于换了一种方式实现梦想。没错，不是所有的改变都是放弃，也不是只有完全实现小时候的目标才算只不是一辈子只能有一个。它可以跟着我们的人生一起长大，一起变化。我特别同意，比起抱着不切实际的空想，找到自己真正能抓住的幸福，反而更勇敢。说的特别好，哪怕最后没有完全达到最初的目标，你也已经比出发的时候更好了。这个过程本身就很有意义。今天我们聊了很多关于梦想的事。其实说到底，梦想从来没有标准答案。阿凯，它可以很大，也可以很小，可以是小时候的坚持，也可以是长大以后的新选择。可以关于工作，也可以关于生活和家人。你可以有梦想，也可以没有，都没关系。最重要的是，你知道自己想要什么样的生活，并且愿意把日子过好，哪怕走得慢一点也没关系，只要你觉得开心，觉得踏实就好。感谢大家收听今天的播客，我是小夏。我是阿凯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欢迎分享给一起学中文的朋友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再见。